嘿，大家早安，我是小安。今天是2026年4月18号，星期六。你们知道吗？今天泰国这边超热闹的，因为明天就是巴达雅的万籁泼水节了，整个城市都在准备迎接10万名游客。结果呢，就在这个节骨眼上，巴达雅那边竟然有艘观光船沉了，超尴尬的时机点，对不对？等等会跟你们细讲这件事。还有啊，今天还有个超扯的新闻。一个19岁的女大生跟她男友自导自演绑架案，骗了她爸55万泰铢，真的是太夸张了。不过也有好消息哦，消失30年的神秘龙鸟终于在泰国被发现了，赏鸟迷都超兴奋的。好啦，废话不多说，我们马上来聊今天的新闻。我先跟你们讲这个超扯的新闻。有个19岁的中国女大生董小姐，她来泰国旅游，对吧？结果你猜怎么了？她竟然跟她那个被中国通缉的男友，还有另外2个同伙，自己演了一出绑架戏码。对，你没听错，是自导自演。事情是这样的，3月31号那天，董小姐的爸爸突然收到勒索讯息，还有女儿被殴打的影片。你想想看，当爸爸的看到这个该有多吓人，他马上就汇了11万人民币过去，换算成泰铢大概是55万。但是钱汇了之后呢，女儿还是没有被放出来。这时候老爸才惊觉不对劲，赶紧报警处理。中国警方接到报案之后，立刻透过国际刑警组织联系泰国这边，两边警方开始合作调查。结果发现那些所谓的绑架影片，其实是在曼谷水门地区的饭店拍的。水门你知道吧？就是曼谷市中心那个超热闹的商圈。一堆观光客会住在那里，那边有很多平价旅馆和批发市场，想不到竟然被拿来拍假绑架影片。到了4月16号，泰国警方在北榄府晚披县的出租屋里，把这4个人全部抓了。北榄府在哪里呢？就在曼谷南边，是个工业区和住宅区混合的地方，很多外地人会在那边租房子住。这4个人现在面临好几项罪名，除了诈骗之外，他们还非法入境泰国，现在正等着被遣返回中国。你们知道这件事为什么特别敏感吗？因为去年初才发生中国演员汪星在泰国被绑架的事件。那次事件引发中国游客大规模抵制泰国旅游，泰国政府花了好大力气才慢慢重建信心，结果现在又冒出这种中国人在泰国犯罪的案子，让两国的旅游关系更加紧张。泰国网友对这个也很无奈，大家都担心会影响观光业复苏。说到这个，我想到，你知道吗？泰国其实是诈骗集团的重灾区，近年来有超多中国诈骗集团在泰国设立诈骗园区，专门骗中国人的钱。泰国政府为了打击这些犯罪，还跟中国警方成立联合打击小组，定期扫荡这些犯罪据点，但还是防不胜防啊。好啦，这则新闻就先聊到这里，真的是太离谱了。好，换个话题。接下来这则新闻超酷的，你们听过龙鸟吗？就是那种长得像从奇幻电影里飞出来的鸟，它的正式名字叫大耳夜莺，在泰国消失了整整30年之后，最近终于又被发现了。天啊，30年这种鸟长得超级梦幻，有着夸张的大耳朵，还有华丽的羽毛，趴在森林落叶堆里的时候，完美融入环境，根本看不出来是只鸟，活像是从魔戒或哈利波特里跑出来的生物。大耳夜莺是全世界最大的夜莺，翅膀展开可以达到40公分。虽然在全球的保育等级是无危，但在泰国已经30年没人见过了，可见它在本地已经极度稀有。专家推测，这是因为森林砍伐和农业扩张，让他们失去了需要的茂密低地和山地森林栖地。你知道吗？泰国的森林栖地近年来因为橡胶园、油、棕榈园的扩张大量消失，许多森林鸟类都面临生存危机。说到夜莺啊，我跟你们讲个有趣的小知识，它们的嘴巴超级大，张开时几乎跟头一样宽，这是为了在夜间飞行时能像空中吸尘器一样捕捉昆虫。而且它们的叫声非常特别，听起来像是低沉的咕噜咕噜声，在森林里听到会觉得很神秘。夜莺是夜行性鸟类，白天会静静趴在地上休息，
靠着保护色躲避天敌。这次重新发现大耳夜鹰，让泰国赏鸟犬和野生动物摄影师都超兴奋，因为大耳夜鹰是东南亚最受摄影师追捧的鸟类之一，外形实在太梦幻了嘛。保育团体也呼吁要加强保护发现地点的栖地，别让它又消失个几十年。泰国网友纷纷分享这个好消息，也有人开玩笑说，龙鸟回来了，是不是代表什么好兆头？这个真的是很棒的消息，希望泰国的森林保育能做得更好，让更多珍贵的物种可以继续生存下去。好，这则新闻就聊到这里，来聊另一件事。接下来这个新闻真的是时机点超级尴尬的，就在巴达雅即将迎来超盛大的万籁泼水节前夕，4月15号下午4点左右，一艘大型观光船竟然在格兰岛的那邦码头旁边沉了。你们知道格兰岛吧？就是那个距离巴达雅海岸大概7公里的小岛，也叫珊瑚岛，是泰国东部最热门的一日游景点。旺季时，每天都有成千上万的游客搭船前往。幸好船上乘客和船员都安全撤离，没有人伤亡。但问题是，这艘船就这样沉在码头旁边，整个挡住了码头的运作，超级麻烦的。巴达雅市长波拉麦立刻派出救援船389号，还有13名救难人员，另外还有4名潜水员下水检查船况。你们知道为什么说时机点尴尬吗？因为4月19号就是万籁泼水节了。万籁泼水节是巴达雅版的送干节，也就是泰国新年泼水节，通常在正式送干节之后举行，规模超大，是巴达雅一年中最重要的观光活动。预计会有入超过10万名游客，每天能创造5亿泰铢的经济效益。这时候码头被堵住，渡轮和观光船都没办法正常运作，真的是超尴尬的时机点，对不对？说到格兰岛啊，这里有个有趣的昵称叫珊瑚岛，但其实岛上的珊瑚礁早就因为过度观光而受损严重。近年来，泰国政府开始推动生态旅游，限制某些海滩的游客数量，希望让海洋生态有机会恢复。不过旺季时，岛上还是人山人海，超级热闹。刚好这段期间，海事部门正在加强安全检查，船家和双条车司机都要接受强制酒测。结果就出了这个状况，让大家更关注海上安全问题。沉船原因目前还没公布，不知道是机械故障还是人为疏失。希望相关单位能赶快查清楚，也希望码头能尽快恢复运作，不要影响到明天的万籁泼水节。这件事真的值得关注。好，换个话题。好啦，新闻聊完了，来看看今天的天气吧。曼谷今天31度，但体感温度有36度哦，是晴天，出门记得防晒。清迈今天28度，体感温度29度，多云的天气，还算舒服。普吉今天27度，体感温度30度，多云，湿度偏高有81%，会有点闷热。巴达雅今天27度，体感温度31度，晴天，湿度偏高有8%。明天要去参加万籁泼水节的朋友，记得穿凉快一点，反正到时候全身都会湿透。好，接下来是我们的今日泰语时间。今天要教的泰语跟刚刚讲的观光船沉没新闻有关，我们来学船沉了的泰文怎么说。泰语是若种，发音是如阿囧，若是船的意思，发音是如啊，正是沉的意思，发音是囧，合起来就是如阿囧，船沉了。来看一个情境范例，假设你的泰国朋友跟你说，你看新闻了吗？巴达雅那边热着么了，如啊囧了，你就可以回答看到了，还好没有人受伤。泼水节前发生这种事真的很不妙。好，我们再复习一次，热种，如啊囧，船沉了，学会了吗？好啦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的收听，希望你们喜欢今天的内容。明天巴达雅的万籁泼水节应该会超热闹，希望码头那边能顺利恢复运作，让大家都能开心玩水。我是小安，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